马航370失踪背后藏着巨大阴谋，法国记者爆出真相，事故矛头直指美国，消息是否可靠呢？幕后凶手到底是谁呢？2014年3月8日，马航370客机载着239名乘客从马来西亚吉隆坡起飞，目的地是北京首都的国际机场。若一切正常，飞机将于6个小时后到达北京。然而在起飞40分钟后，越南航空管制区的人员发现客机突然改变原飞行路线，接着便无法追踪到飞机的雷达信号。此时飞机上239名成员的生命岌岌可危，更重要的是客机上有150多名乘客来自中国。事发后瞬间引起马航官方重视，而且在整个世界都引起轰然大吧。我国跟马来西亚非常重视，前后累计约20多个国家加入搜救行动，而且我国曾出动的船只耗费已达到2亿美元，搜寻面积更是达到12万平方公里。但令人失望的是，马航370犹如受到了魔咒，彻底消失在世上，就连客机的残骸废片都没有找到。正因为如此，很多荒谬的阴谋论接踵而至。有人说飞机是因为没有燃油而造成机毁人亡，可据马航官方给出的数据显示，这次航班的燃油在起飞时处于满油量状态，即使不飞往北京也足够客机飞行8小时。不过还有人认为马航370遭到了劫机事件，原因很有可能是这架客机被用于秘密运输一批非法的重要材料，未经安检就被偷偷放进机舱中。这位法国记者声称，据他调查到的相关信息，马航370被美雷飞机靠近，时间是凌晨1点21至2点25。而在1点半左右，马航370跟附近一架飞机取得无线电联系。然而当机组人员跟越南空管部门取得联系后，打算掉头。但不久后，马航370便在雷达屏幕上消失不见。或许是蓄谋已久，目的则是为了防止飞机上的货源流入他人手中，所以在残忍将其击落。虽然在马航客机的调查中显示，飞机确实在空中发生掉头行为，但这一切都是在穿越马来西亚时被雷达追踪且探测到的。据卫星信号分析得出，飞机的坠海区域在南纬40度至27度间，峰值大约在34度左右。据计算客机上燃料情况，当时客机的飞行空气、湿度、风力等因素作为参考，可以基本确定印度洋或许是坠机点。马航370失事另有隐情吗？随着时间的推移，虽然各国始终没有放弃对马航的搜救，但都是无功而返，从而导致在2018年时国际搜救小组被迫解散，进而让马航370失踪成为最神秘和离奇的空难。谁料问题竟发生重大转机。据海底正面图可以看出，海域深度至少有4000米，而且饱含 44% 以及 30% 的陡坡。在这种环境下，即使水下探测仪进行探测，也不能及时很好的发现客机残骸。最终几位专家给出建议，东经 93.7875 度，南纬 34.2343 度为原点，设立三个搜寻区块。据 A1、A2、A3 区域搜寻结果显示，发现了一个特殊现象，就是航向正南的科技朝南极点飞去。于是当年的搜寻队在到达南纬34度附近时，也就是目前预测马航370的坠机点，突然停下了继续搜寻的步伐，而后向南进行搜寻，但依旧没什么线索可言，不禁让人产生疑惑，究竟是发现马航的其他线索了，还是某国间达成了某种协议的故意而为呢？实际上最早的猜测是法国作家杜盖恩提议的，他认为马航370被不明黑客控制的，并认为黑客通过机上的娱乐系统或卫星通讯系统侵害了飞机的操作中枢。但他们不知道，虽然能远程控制客机，但客机在设计上早已避开这一控制，采用的则是手动控制权，因此即使遭到黑客的侵害，驾驶员依旧能手动驾驶，所以网络劫持并不成立。若不是受黑客侵害，会不会是人为呢？因视频前面讲过，飞机曾多次发生偏离原班航道飞行，所以人们将注意力转移到机长扎哈里身上，从而衍生出机长自杀说。值得一提的是，机长也确实值得怀疑，因为他曾在家手动安装过一个客机的飞行模拟器，甚至在模拟器中发现有条虚拟的航线，而此航线的模拟结果与马航坠机预测的航线非常接近。关键是机长扎哈里竟然在后期将其航线进行删除。事后据马来西亚总理纳吉布表示，客机应该被人为关闭了应答器，并且改变了飞行航向，所以机长扎哈里有极大的嫌疑。据更多的调查信息显示，机长扎哈里的私生活非常混乱，造成婚姻失败并产生抑郁疾病，甚至在飞机起飞当天，机长还接过一名神秘女子的电话。最终机长在倾斜的机身对家乡做出告别，
随着时间的流逝，各种传言不胫而走，马航370终于找到了吗？遇难家属放弃252万赔偿，真相让人泪目。据英国媒体报道，实际上早在2015年的7月末，曾有人在海滩上发现了一块客机残骸。这块客机残骸长约 81.3 厘米，宽约 71.1 厘米，被当地渔民捡到后带回家中。而起落架的舱门有四个非常整齐的切口，说明客机撞击时呈现的是展开状态。若飞机被紧急迫降到海面，起落架通常不会放下，因为那样对乘客更不利。从调查结果足够证明，这场飞机事故，飞机失事瞬间是有人在故意操纵。此外，人们还在发现残骸地区附近看见了一些矿泉水瓶及生活用品，这些都能证实马航370在飞行过程中遭遇的坠毁。此外，据求救信号显示，飞机在失事前一分钟遭到了毁灭性军事打击，目前客机正在解体，请速来救援。而德昌吉自己表示，还对这一求救信号特意去过越南航空上方，值班的飞行员表示确有此事，他当时听见了这个信号，若求救信号真实存在，足以证明美国的确在刻意隐瞒，进而证明此事跟他们有着密切的联系。实际上，用军用雷达对马航370的追踪已能发现其中的端倪。当客机偏离航线后，辗转来到马来半岛以及安德曼群岛，并且始终直线飞行在情报区边界位置上，这样的飞行路线容易引起误会，从而让马来西亚与泰国人都认为是对方的客机，其目的是为了躲避追踪。但无情的航空公司只有一句抱歉，遇难者家属们无法接受残酷的现实。时至今日，依旧有近90个家庭宁愿守着一丝希望，也不愿意签和解协议。他们认为一旦领了这笔高达252万的赔偿金，就意味着承认自己的家人没了，并免除马航以及政府的所有责任。他们宁愿不要钱，也要一个真相。身为马航370客机遇难家属之一的江辉，在2022年3月14日当天曾默默许下生日愿望，希望今年可以找到马航370失事真相。因为2014年3月8日是他母亲乘坐客机失事了，对于他而言是一个无法忘记的一天。在他得知航班失事后，始终致力于调查航班失事真相，可最终结果都是无功而返。然而在他的坚持下，开始有越来越多的家属聚集一堂，他们忍着失去亲人的悲痛，始终在寻求客机失事的真相，尽管希望极低，他们也不曾后悔。